还在赶来的路上。哎呦，灰灰今天太迷了吧！哇，三把都是六十开外倒的，六十生存开外倒的。哦，花神，伊尼比萨幺幺二，赶紧过来补枪。对于天妹来说，楼可要可不要，先走吧，我觉得没有必要了。对的，本来就在这听个动静。是的，啊，听到了就可以走了。反应很快，灵墙这位置要争取时间。但是雷出来之后，一下被逼退。另外一边 ，XCG 是把老局给抽倒了。是，距离是真远。这个信息不敢顶，早晚要打。马克雷过来 ，Monster 被王苍苍雷炸倒了，再一喷，连打两人。路口被封住了。哇，再一颗雷，强子。老局没了，龙斯科那位置掉血有点快。在外围好像被打倒，不过问题不大，应该能救。林强这端了个六倍，而且是 S 幺二 K 啊，全是烟。哇，两把喷子手楼梯口。是的，而另一侧是 XCG， 应该是遭受到 RBS 的冲击，两人的防守是将 RBS 顶在了外面，这样的话只剩教练一个人了。XCG 的这波防守是成功啊，非常完美。过来一把九七，我协同，人多打人少啊。CDG 啊，把房进行冲击，哎，感觉把房这里人不多。小月能接车吗？雅痞将小月放倒了，黑猪要过来补枪，还是要被引掉。自己有个小掩体，隐形加枪。只能说 XCG 是防不胜防。本来两兄弟从围墙方出来要去汇合，再觉得哎，把房你守住了，他又回去了。怎么又是小九一个人呢？嗯，总感觉很怪啊。这种圈其实减员还是挺伤的。有四颗雷，怎么说推枪？把剩下几兄弟处理还是比较稳的，但是崔乔这个过点也被抓住。是的，放四天，不会吧，妹妹，今天连续放到两人，原点灰灰给的枪线压力骚扰太大了，唐弟弟感觉形势不妙，直接开路。而另一个观测跟 KRG 小兔子在防守 DSS， 先把豆子打掉，这样的话 DSS 另外三名选手并没有想要进攻的欲望。哎，第一把决赛圈的两支队伍。成功独狼啊，就是他们教练，这个信息应该是被 TMA 给抓死了，想去清，但是原点有枪线，这时候稍微的规避一下，暂避锋芒，菠菜原点将牙皮放倒，准，啊，双方的互换，这样的话，两边都能救。狼也没地方去，如同绕了大半个圆心，过来撞到 SMS 的花园桥，这边还打下来一个玄子，在这尖顶房一个人守两个人，柔杂的突进，啊，他笨。背身露出来了，他想跑的。那尖顶房被突破之后，剩下两名兄弟就其实很尴尬了，被滞留住，原点还有枪线，玄子爬不动了。DSS 这次烟用的很好，嗯，但还是被补掉了 Meter 26。是的。现在我感觉 TMA 很难受，近点这边踩，找到对方的位置，提前枪，嗯，一枪头，其实李白刚才也漏了，嗯，再转过来没问题 ，KRG 四个淘汰，现在 KRG 正面的协同开始慢慢的越打越好，是的，啊，另一侧 DDT 同时也是撞击的华云桥，因为毕竟是两段式防区，往假车库这边顶，七五埋在一楼，高清 DDT 没进，先清比较好，拔的假车库，打了两个七五五，这个 AK 全是头皮。Spaceman 过来补枪，将七五打掉。这边一楼先防守不太好救，队友应该是在，但是烤鱼的火把六一烧倒了，还把幺九补了，正面一打一，这个很有价值。然后悟空的空间也被释放了，嗯，一颗雷，不跟你花里胡哨。另一侧的话 ，ACG 上来劝架 ，KRG 没能防守住，打了背身，还剩 Lemon 一个人，把东西在前点位还在寻找。
啊，分数已经被清掉了。你悟空的活动范围其实很广，没错。现在人已经被救起来了，这个时候要打状态。悟空，两个人进入到了一楼。对，小凯已经进去了 ，Space 妹被打成大残。是，弗莱也着火了。哎，而且弗莱那边也掐了一颗雷，看这颗雷效果怎么样。他这个位置其实就是在二楼防守住，架死你二楼过点的人，将 Spaceman 打掉。都已经汇合到二楼了，弗兰也是通过那个阳台跳到了减速的二楼，是没错。那这个抱团的清点也是非常有秩序啊，过点人都已经打倒一个，但是混烟就不好说了，打了两个。两个人一个协同，因为全是烟，是没任何的视野。我两个人都吃到火，这个肯定是救不了了。对，这是一个完美的火，是，面积是刚好够。悟空打的稍微有点着急，而在他们打斗的同时 ，CDG 以阿伟将泡泡炸倒，王思聪也是一滴血，还了一颗，是的，还了一颗，入冠。哎，但是阿伟好像这个位置被林强直接抓到了，连打带补，永远也倒地，没办法救。CTG 八个淘汰，摁住泡泡，王骚骚一个人顶在千年位，防守住 FM 的过点。这是什么情况？而另一边，王骚骚好像在攀爬的同时，是被龙宗拳抓到一波 timing。这突然松手。会不会是原点出枪骚扰了一下？那照理说林强的估计也要动了。先看后续的处理吧。龙宗拳救人的路上也倒了。是。修脚，千脚师傅为你直接选择一波进攻，就在脸上，还在救人，一滴血。南哥身法了得，但是面对 CDG 两个大汉的进攻，有点招架不住啊。南哥每次都只留一个一脚，拽也拽不住。劣势太大了，这个地形。DDT 也摸到了玻璃房。其他地方也打得很凶啊。是的，三大战场吧。因为左下角是 DT 跟 XCG。这个手雷，哇，不给机会。你这波打扫得很干净。ACG 目前也是满编啊。哎 ，ACG 发现解决不了南哥，我抽抽原点的靶。没错。XCG 两兄弟，哎，过点潘多拉想拉出去，但是天天的 mini 已经是直接架住了。直接被补掉。都是全部有命中啊。是的。其实 ACG 可以趁防区这个阶段找机会把左下角清理掉了。ACG 好像是舔了一下包啊，已经去了，已经去了。对对对，就是你左下角这个时候早点清完的话，剩下的人全部卡在防区。哦，一个切角，而且是把这个玻璃房给全部刷走了。是的，而且南哥也是被 Forgan 这边给补掉。哦，木子里这两枪点的很进来，但是好像有加枪的，这时候并没有上头。队友也点出了加枪人的位置，好雷。高星被放倒，是这个时候要打协同了，扔闪爆闪，两个人打协同同时进，打残了。这是原点 Forgan 的出枪 ，Forgan 开了个头，十二个淘汰啊 ，CDG， 哦是 Forgan， 独狼之间还在互相的争斗，想拿分，但还是被 Forgan 发现。啊，绝对圈分基本上都拿到了，是的，是的，独狼全部清理完了，这样的话四打二 ，ACG 这把这个鸡应该是稳稳当当的。高打敌，看到一个背身，原地一趴，还是没能顶住，四打一了。就躲在烟里，没有问题啊。这把绝对圈的分全。